号角，你的玩家生活。号角后者是属于游戏玩家的同号聚集地，你将在这里探索社交新纪元。你可以找到喜欢的频道、同号的玩家，一起畅聊游戏趣梗，直聊电竞趣闻，也可以体验最新最全最准的一站式电竞信息、热门赛事、俱乐部资讯、选手数据，成为行走的电竞百科全书。还可以与喜欢的电竞选手在线聊天，让游戏大佬成为你的在线好友。快来下载号角后肘，开启你的玩家生活。打开微信，搜索公众号星际老男孩 SCBoy， 这里有每日的直播预告、重要的赛事报道、精彩的视频剪辑、有趣的主播八卦、定期的抽奖福利以及爆笑的节奏和评论。关注 SCBoy 官方公众号，365天每天更新，让你与20万猛男一起更便捷的享受我和黄哥给大家带来的快乐，不要告诉别人哟。好了，回来了啊！那我们要小黄鸭对雷奎德。小黄鸭，一个永远不会零封被零封的战队。你说的没错。你别说，小黄鸭是有点坚挺，好吧？相当坚挺。小黄鸭这些选手呢，这准备比赛准备的都是还不错的，其实。对。特别是我印象最深的就是那个多兰，总是能够准备到战术，然后打到你。对，温迪卡就是小黄鸭战队的王牌选手啊，虽然实力真的不咋地，但是也会赢一些比较关键的比赛。Liquid 就不说了，妈拿出来每个人都是猛男。双方主力就王牌也是，就完全不是一档的，你知道吗？这王牌。这个Liquid 如果连小黄鸭都拿不下，他季后赛跟他也没什么关系。不，这场是肯定能拿下。小黄鸭是所有战队里面唯一一支可能到最后会垫底的队伍。对，就没有道理拿不下来啊。其实小黄鸭比赛主要还是要看他们今天就是准备了什么。那倒是。Mana 又是上场了，你们不要觉得 Mana 菜，打小黄鸭，千万不要觉得 Mana 菜，对，再怎么样打小黄鸭肯定够，4-0你妈的午夜人皇，再怎么样这个就不菜了好吗？打的鸟哥没有任何脾气。这场怎么说呢，我觉得多兰准备的好的话还是有机会拿一分的。但前提是要准备的好啊。
因为多兰的打法属于那种就是一波的很拼的选手，他肯定一波的呀，不用想的呀。对，就肯定是一波出来。你妈的，哎 ，Mana 这种就是在欧洲，就你如果说就实力不强，对于这种普通的选手来说 ，Mana 绝对是个大神，好吗 ？Man 神，我靠！干嘛 Mana 还不大神？你要实力有实力，要成绩有成绩，对不对？你想想看，这一下那拔那么高吗？哎呀，我就跟你说 ，Mana。你只要不是那种特别强的，妈真的未必打得过 Man 啊，就需要拔那么高吗？灭神，他们说是灭神。今天多兰也换地方了，可能在自己家里面，跟上次打的地方不一样。他跟那个 PT Mac 反正就住得很近嘛，就有时候跑去别人家打。他经常应该是住在一个城市里面，有可能就邻居。我跟你说，大家一起打星际的都有可能，对不对嘛？有可能。先封死啊！这是多兰的一个战术，他就永远都是先把自己封起来，然后封你侦察，封完侦察之后，是吧？然后他选择会打中一波的战术。对，这就是实力弱的选手的一种封侦察的办法。好了，现在 Mana 完全不知道人族在干嘛。他去找一找，他有点慌。妈的，反正家里面藏着现在。哎妈个，这真的是实力没有人强，那只能这样了。现在就搞战术嘛。对啊，你们不要天天觉得 Mana 是个这个邪心，你看看他后面的奖杯。他的确是邪心，这个我还是要说一句，他是邪心，但是是个有实力的邪心。对对对，有实力的邪心，曾经只要有实力。是的，你看看他后面这个奖杯，你就知道有实力了。哎呀，一个选手对吧，都有你妈辉煌期的呀，我靠，对不对嘛 ？Mana 就属于那种辉煌期过了，第一批很早，巅峰期过了之后，巅峰期过了之后，那这现在变菜了，不也很正常吗？对呀，你看孙哥以前电子竞技本来，不电子竞技本来就很吃反应力的，对吧？很吃状态的，这倒真的。你看孙哥以前也这样的呀。这没办法，随着年龄的后面是慢慢变菜的呀，孙哥也是。刚上来的时候也是天赋异禀，横空出世。随着年龄的增长，你再强的选手，你还是会慢慢凋零的。说的没错，孙哥。怎么真的能打一波啊？这狗逼真能打一波！我觉得这个就每一次战队赛，他都能打出这种一波的战术来。反正拼一场的呀。再说一次，孙哥是横空出世啊！哎呀，任何的横空出世都是经历了各种的练习才能，你妈能出了事的。你妈你练习不够，你要再有天赋都没用。
隐藏战术隐藏的蛮好的，真的。对，麦娜继续拖啊，能不能拖住啊？好像追的也不是很多。罗兰直接一针扎上去，点电池，点电池，两个电池点了，漂亮。农民拖的很及时，打应该打不进去，农民拖的非常及时。那这个农民不就是厚重吗？我这多兰准备的战术还是可以的，至少把 Mana 现在农民是压住了。不过 Mana 自爆球跳出来了，其实我觉得跳巨下可能更稳一点。对对对，自爆球还没有，自爆球万一没炸到等于没出啊。对啊，没炸到就等于没出。是否要直接投出去？正面出门肯定不可能的，现在只能投。对，跟大家说一说啊，十点钟了，十点钟我们那个淘宝店的锅巴现在是全场九折，如果喜欢吃锅巴的玩家是可以到我们淘宝店去看一眼。嗯，锅巴还是挺好吃的。哇，中了个满贯，妈个鸡，妈，这两船兵出来直接被一个自爆球废了，会有报应的。他应该是在操作家里面啊，那个追猎的时候才被中满贯的。对，本来你看就即便这样人口其实还是拉得很紧的嘛，就这个自爆球炸得太伤了。妈，我感觉多兰慢慢开始不行了呀，就第一波战术没有成功，或者说没有占到便宜，慢慢打别人基本功就比你好了呀。他反正就靠这一招的呀。好了，正面慢慢顶进来，他直接加三矿，但兵有点少，他这个部队后面部队要跟上，而且有自爆球 OB 都看着的。这个多兰赢没赢过的呀，一比一捉恩，妈是不是赢？捉恩那段时间好像谁都能输，你不要管嘛。啊，那倒是，反正赢的。哎，这个位置是不是过了？Mana 不会还搞不过他吧？啊？妈怎么？哎，自爆球！哎，没炸到，没炸到。后面包夹没包中哎，包可以。秒巨象啊，他坦克。再瞄！哎，没秒动。但兵很多啊，这现在都操作。现在多兰兵非常多。他操作不是很好，说实话。把巨象秒有核电站，核电站秒不了，还好。他操作不是很好。扎针扎得太凶了，妈差点把 Mana 捅死啊！刚才这波，是啊，我怎么感觉这个多兰比鸟哥好像打得好一点？哎、啊，黄哥，怎么说呢？就他选择的战术看起来比鸟哥要极端一点，然后打得更坚决一点，是不是那么回事吗？好好
好像是那么更极端更坚决一点，所以好像看起来就更有威力一点。就是你不觉得他的兵很多吗？是有点多呀。绕波擦，你都这样了，对不对？干脆刚才农民就 all in 算了啊，他开三 D D 的，慢慢打的呀，别人。但你就46个农民啊，慢慢打。其实我觉得他应该是等了鬼有了鬼兵之后再一波再拼一枪，对，这样打下去他经济跟不上的。看他在打自爆球的时候跟鸟哥比会怎么样，应该不会好到哪里去，我是这样觉得的。我也这么觉得。还是在憋波兰，反正就其实暴兵还可以的。我觉得战队联他打战队联赛比以前要强一点的感觉，进步了。是的，就你明显感觉他的兵还可以。好了，这个位置坦克架开难受了。难受了，这个位置还不好整啊，他自爆球炸得不好，真的有可能被一包捅死的。啊，绕叉绕的还行，但自爆球要被点一个两个三个，哎，基地掉了，会吧、啊、不会多来把他弄了吧。那那会输给他，那妈的鸟哥怎么办？那我就想问一句嘛，鸟哥怎么办？我也不是针对鸟哥，我就问一下。感觉多兰 A 的虎虎生风的，不过人口现在多兰家里面农民已经快插没了，他只有正面这一拳。现在就正面，对正面战斗人口了，这个现在不能打了，麦纳，麦纳要等后面。但麦纳都被亚被清掉了呀，他只能这个包了。打吗？其实后面如果有插过来，这是个坦克，坦克，但是插来了，叉子包夹了，来了，打坦克其实输出来输出了很多啊，这怎么办？不朽点了，没用了，没用了，叉子包刷出来了，这波没打赢，基本上就对，因为 mana 有很多的钱，现在多兰就12个这个农民呢。他这波主要还是没农民，战斗人口他还是领先的。妈，再怼一枪呀！我靠，那只能再怼了呀！靠 EMP 把白球能不能清掉？只能这样想了。鸟哥还好，还好多兰。说现在这个局面呢，多兰人这个战斗人口还是领先的，所以说还不好说。感觉最后这一拳嘛，主要多兰运输机也多，他那么多运输机。
拖农啊，农民也不能拖，那是这个农民也没什么好拖的。没了，多拉还是没打过。细节还是不好，正面操作也不好。对，那有惊无险啊，这把拿下。差一点点，他也很气啊，刚刚那个表情是把 Mana 虚的一逼，这把打的。哎 ，Mana 真的不眨眼睛的吗？砸肯定砸，你妈的，不然的话眼睛会很干的。我感觉他很少眨眼的。感谢求老仙奶，慧君不爱我的一个飞机，感谢兄弟。感谢兄弟啊，那眼睛怎么可能不眨嘛？啊，李老八被雷诺的神族干死了。这你妈！啊，只能说雷诺有东西啊。混合体啊，牛逼！妈的，想不到最后他是个混合体。只能说他有东西，的确有东西。这也没什么好说的，就是实力。内战内行，真的。你就说尴尬不尴尬嘛？那以后也是好事啊，以后你妈的李佩南就不缺神族了呀，妈自己找雷诺能那两个族，对不对嘛？也是啊，你找雷诺练就完事儿了，对吧？雷诺你妈你 TPTPZ 都能找他练。看第二把，看第二把。把多兰，我觉得作为一个就实力弱的选手，我觉得战队赛他打打的还可以，他打的还可以。说实话，就把这些东西都打得出来，兵也爆得出来。你说这个处理上稍微差一点，没有打死这个麦娜，那属于还实力上有差距。这个是你妈实力不够，但该打的东西还是打出来了。说实话。你们现在让鸟哥去打 Mana， 我告诉你，大概率依然四比零。你说的没错。现在的鸟哥比那个时候可能更菜，还要弱一点。应该还是一种一波的战术啊，正常打正常的打不过，看怎么来一波。基本上感觉这个多兰就很喜欢两框一波，单框一波倒是很少见。对啊，单框一波太简单了呀。李平南也被引刀砍翻了是吧？杀了牛牛哥哥26个呢。算的呀，
你输给混合体也不丢人，丢人的一逼。你说不丢人，你们还现在觉得丢人的一逼好吗？你去看一眼，把基地也放家里，就这样的。两个这个没用啊，杀不了几个农民。那个亚特兰大战的海选赛已经公布了，解释分到了 major， 然后另外两个人不认识，另外两个不认识。不，解释去不了吧？应该不知道呀。就如果能去，就如果他去对吧，分到 major 是吧？对，他去就是分到 major 了，分到 major， 然后另外两个不认识。不是解释没了，是解释你妈现在未必能去得了，对吧？对。又是走引刀，其实走引刀打这种两框一波的还是挺好的。嗯，他没那么多雷达。这种野引刀 ，mana 也是个邪心，我靠。感觉这个野影刀要立功啊，黄哥。这个野影刀要立功。他这盘是两矿的这个三兵营，然后一波。对，我就跟你说了，就出影刀打他这种，就是他为了打极限一波，他肯定猛扔矿罗的嘛，他的细节就不会很好。你看是什么？他猛扔矿罗。完了，这种就是 mana 很有比赛经验的，知道你这种就是打两框一波的。哎呦，这个还可以啊！我靠，反应那么快，妈存了一把雷达，真的假的？缩回去，那等雷达了呀，就只能。哎，进来了，我靠！完了，如何是好？他强杀了呀，已经。妈一刀一个小朋友，但别人就知道你没雷达呀，我就引刀一直搞你不来呀、吗？对啊，也别出门呢。这个多兰现在其实也没有经验，你妈这种时候就两床兵装着就往外走了，是不是那么回事吗？你不要把节奏抢到自己手上，你靠什么？什么雷达？雷达等你防完，天都黑了。你这个时候就直啊？他好像是不是没有起 VS 啊？他说，他还是没有 VS。我怎么感觉他连 VS 都没有啊？输了，这个已经输了。他没有渡鸦就不要想出门，靠雷达是不可能的。带农民啊！这个时候你要么就带农民，他妈的顶着引刀的火力往前走。哼，三把雷达走到门口。对吧？三把雷达能走到门口带农民，别雷达，快走快走，直接走，第一把引刀没拖住，直接往前跑，能跑多远跑多远。回城有两把雷达，有机会顶到脸上。到门口第一个防空可以贴了，第一个防空在下面就可以贴了。绕什么？就第一个防空一贴，
了，对面也不防了，对面这 mana 也不靠引刀了，妈也是一技都没有，这怎么什么战术？算了，这个引刀，我只能说引刀打乱了他的节奏。对，他其实是想的是对面走正常的流程，气的一逼他。mana 很轻松啊，我靠，可以哦 mana 好久没赢过了兄弟们，哎呦妈，不是好久没上场好不好，好久没上过场，好久没赢过了，不是你那天跟我说什么什么什么鸟哥强吃 mana 是吧，那还是鸟哥强吃 clam 强吃 mana 强吃 mana 强吃 mana 是吧，那你觉得强吃得了吗？有点难。鸟哥强吃 mana， 把 mana 很久没上场了。对。不管怎么样，今天 Clam 可以好好打了啊。对，这个 Panty Mac 打 Clam 是没什么机会的。不过他有一个绝活，他有个绝活战术，上次不用过一次了吗？我记得。那是不是打？那看对手是谁。这看起来还可以，他那个绝活战术。真的，这个得看对手是谁。那我总和鸟哥哪个成绩好？那还是鸟哥成绩好。那鸟哥好多了。鸟哥，你妈的实实在在拿过一次全国冠军的好不好？那总只是实实在在拿了一次全国亚军。那总拿过一次亚军。对。罗总打职业的时候其实算是个二线选手对吧，不一线二线偏上吧，对，二线偏上到一线，二线的选手不可能拿全国亚军的，你要这么想呀。哎，对啊，那次他怎么拿到亚军的我他妈都不知道，这个比赛好像也没有什么人关注啊。问你啊，因为那次比赛就赛前就好像号称这个比赛挺不靠谱的，然后不会发奖金，所以说很多选手都没有参加。对的，这你妈原来是没去。我就想那次怎么那个怎么突然他拿了一个什么亚军。你们不要笑，妈个鸡的，那也是个全国亚军。罗总拿没拿到奖金啊？这个比赛拿到了吗？拿到了，我帮他拿到了啊！我去找那个负责人要了，对的。那哥们儿，我也有奖金，所以我说那哥们儿好像发完奖金就消失了嘛，好像就离开这个圈子。对的，星际的奖金都发了，然后其他奖金都没发，对吧？那哥们儿好像拿了奖金之后就离开这个圈子。孙哥帮他讨的债啊，那次是。啊，不是债，不是债，就比赛后我去找他问他奖金什么情况。嗯。主要那个哥们儿我认识的，他就跟我说你不要慌，妈的星际我会把你发掉的。对，他就只发了星际到我房间来，叫选手都到我房间来，我星际发掉，然后你们也不要说话，就当没有事情，妈的你们就可以走了，就当无事发生是吧。那我肯定也就不说话了呀，那他妈的肯定无事发生，那怎么办的嘛，我靠。这个怎么叫黑幕嘛？这个不叫黑幕好吗？那么这个拿了比赛的那名字，那的
有相应的奖金，那拿了慢慢的你这个项目就结束了，你不那各找各妈的呀，各回各家的呀，肯定。主要那个人我们认识还蛮多年的，就以前做他经常做比赛什么的，都圈子里面混的嘛。然后他做完那个比赛，他们好像也就撤了，就不在这个圈子混了。对，在那个年代拿不到奖金是常事儿，所以也不要见怪不怪的，对吧？拿得到奖金的比赛都是信誉很好的比赛，拿不到才是正常情况。不是我星际项目嘛，我把星际项目选手奖金都好了嘛，就好了都拿到嘛，就结果我不可能再去管别的项目选手了，我靠！对，就别人给面子，对不对嘛？当时我也是个选手，妈个鸡，我还去蹬鼻子上脸呢，说那你妈不行，你一定要把所有的选手都发了，妈别人当我是傻逼好吗？讲道理，不可能的，这哥们还是给了面子的，是的呀，对吧？开口了，别人就把星际的发了，这个还是给面子的。跑路之前把星际的这个奖金没有欠，只发了星际。对呀，他把其他项目的奖金就拿了走了呀，也不奖金走了，他们直接就跑路了。说白了，就是赞助商的钱到了，把赞助商钱往包里一揣，你妈的就人就消失了。哎呀，你们不要拿今天的眼光，你们今天来说什么这样那样这样那样的，那个年代就那么回事儿，就是打比赛拿不到奖金的，就是那么不规范，是不是嘛？本来就是这样子的，我很难说。哎，就是那么不规范，那个时候就是做比赛，就是你妈一个站长跑过来，然后你妈的你看他有意向赞助，然后妈你就跟他说那我们搞个比赛怎么怎么样的，妈的说白了拿了钱比赛做了之后奖金未必能发，我告诉你，就很多很多的赞助商就因为这样，然后就很失望嘛，就后来就不赞助，就这个电竞经济很失望。对，以前电竞圈很乱的，很混乱的。赞助商可以告现在嘛规范了，现在是规范，现在是你说的现在的都可以，你现在说的都没错，但是在那个年代就没有。而且我跟你说那个时候选手也很弱势的，选手都是小孩子，十几岁出道的小孩子，妈懂什么你们说的什么法律意识啊什么这些东西吗？妈的发最多最多也就那个时候连微博都没有，最多就到论坛去你妈骂两句，是不是那么回事？你也找不到人的呀。你到哪里去找人嘛？谁发奖金你都不知道，你到哪里去找人嘛？那个年代连微博都没有，现在你还可以在微博上骂骂人，大家还知道。以前哪知道嘛？你最多也就他妈论坛里面发发声音，论坛里面声音有啥用嘛？而且都是小孩子。所以我跟你们说的，如果这个奖金没拿到，可以想象你妈的 No 总又在角落里面嘤这种场景。对呀、啊，而且那个年代，我跟你们说，奖金也不是你们现在想的哦，一欠就欠很多奖金，不是这样的。他妈的奖金可能就他妈几百块，一几千块，几千块都算高的了，五千块都算高奖金了，五千八千都很高了，对不对嘛？我记得冠军是一万块，对呀、啊，那都是一几年，八千块口，那是一几年的事情了。我说零几年的时候，那奖金就五千块都算高的了，他妈的就两三千块钱的奖金。不就那么回事吗？你真以为跟现在的选手一样啊？你妈的，这不一样的呀！那个年代他妈的为了个两千块钱的比赛，你可以坐绿皮火车，这他妈横穿整个中国去打比赛，好不好？是不是嘛？是的呀。为了五千跑路，哎呀，他肯定不止五千呀，他所有比赛奖金加起来还是有几万块钱的呀。不是，那我总是亚军一万块，冠军好像是两万块，是这样的。是呀、啊。因为他有好几个项目的是，不是并不只有星际，好像还有就好像有个模式，我忘了。皮抓个好紧，不是皮抓个这个 Party Mac 好紧张啊，感觉。废话。
把克莱姆甩他死神甩得他难受。这把基本上就克莱姆走流程的比赛啊。那个时候没有高铁，那个时候只有绿皮火车，是不是什么比赛啊？我记得是那个什么什么西溪谷的，哎，就是那个常州西溪谷什么什么比赛，我忘记了。CCJoy 好像叫，哎，对对对 ，CCJoy， 对吧？我记得 CCJoy， 对对对对对，西溪谷搞的一个什么比赛，很早了，大概2011年的时候，2012年的时候，2011年吧，应该。我都忘了，一年，我记得很清楚，对对，因为那个体育局领导还跟我说什么，他到我这里跟我聊完天，他要去常州去看这个比赛什么什么的，我还跟领导说，我说我靠，领导，这个比赛你们都授权，这个比赛不是很靠谱啊，然后领导你妈一脸懵逼，被我说的。我当时跟他说，我说这比赛不是很靠谱啊，领导，这种比赛你们都授权。然后领导被我说的一脸懵逼。不要管。哎呀，这个我为什么印象比较深嘛，因为领导以前在韩国还请我吃了不少饭的，我蹭了他不少饭，所以我对领导印象比较深刻。我他妈小人，我睁一只眼，我为领导着想好吗？妈白蹭领导饭的呢。以后就希望妈的提醒一下，对吧？对啊，我就提醒一下领导。看到你妈的色，就是小黄啊！你说的很有道理。是的呀，我提醒一下领导有什么错吗？我蹭领导两顿饭容易吗？我，对不对嘛？他妈走路要走几圈，领导才看得到我。那时候是穷呀，没办法呀，妈票又被孙哥拿去请那个请你妈请圣吃饭去了。毛圣跟我说他淘汰他就走了，这狗屁，他妈最后给票了吗？他也没给票给我们呀，那个饭票没有，妈饭票被孙一峰骗走了，被圣骗走了，妈骗完了，我他妈没饭票吃，那我只能去门口去转呀，就让领导请吃饭呀，那怎么办呢？我就剩我们关系挺好的，他跟我说他说他被淘汰就走了，走了的话这两天他想多吃点，然后一份不够，那我说把我们饭票骗走了，那我拿去吧。然后我怎么样？我说我去找妈的小色去拿，他说好，就把我的饭票也拿了。他但，哼，妈了个，怎么叫我小人嘛？我又没有饭票，那我就只能在下面去转呀。领导在那里吃饭，看到我了，对不对？啊！我转第一圈转完了，他没妈路过，他妈假装路过，他也没看到我。妈，我路走了三遍，他终于看到我了，然后来句：“哎，小黄啊，吃饭了吗？”那我肯定妈顺势就坐下去啊，没有吃啊。然后领导说：“那天赋碗筷，你自己加个菜呗。”那我还记得每天都加的都不一样，他每天都请我吃。哼，我有天还加了个海鲜锅，好吃的一逼。不过有一说一啊，当时在那边就你一天的饭费大概在20刀左右，还蛮好吃的。哇靠，这真高！麦克你妈个鸡，暴兵往死里整啊！我怎么感觉克莱姆没了？哎，家里面也被搞了，克莱姆什么东西啊？克莱姆被 Party 麦克的啊三矿爆叉打死了，克莱姆摇头了，尴尬了。鸡，我靠！克莱姆好尴尬，这你妈好尴尬！好，妈没憋住，这哥们儿没憋住。哎，真的永不被林峰啊！这 Party Mac 没憋住，我靠！好尴尬，这场比赛。这种你妈 Party Mac 妈听都没听过的人，我靠，被干死了！骑手把克莱姆捅死了。你说你妈的星际如果游戏早期，那有这种事情发生也很正常。你妈对呀，怎么打到这个阶段了？你是个顶尖选手哎！就小黄鸭现在就永远不被林峰是吧？你
过来没错。哎，你说要是多兰刚才那场把握好一点，妈的一比一，我靠你妈！现在得亏的菊花都是紧的。哼。那这种就说明小黄鸭这些人还是准备了战术来的。准备了，准备。他就三矿爆叉嘛，就强行爆叉。对。准备战术来的。小黄鸭又舞东西啊，小黄鸭。哼，鸟科强吃啃链，你妈个鸡！我看看，他妈的当时什么情况 ？IG 打小黄鸭的时候，妈是到底什么情况？当时 IG 打小黄鸭是 Coffee Michael 在都是二比零，鸟哥一比一那个 Party Mac。不，我觉得就一盘不可能第二盘还能赢，你信我。克莱姆肯定现在很气好吗，啊整尴尬了，对吧，不可能，不可能那个的，你相信我。哎，不过说实话小黄鸭的比赛真的还是有点东西。对啊，就零封不了，怎么打都零封不了。哎呀，他们你妈的，就相对来说还比较重视的，我说实话。对啊，就好不容易打进一次正赛嘛，就打得很重视嘛。八十四分打五十六分，五十六分的把克莱姆一波就捅死在这里。怎么办？那能咋办嘛？怎么办？现在就是很尴尬。不要慌，一比一，待会儿就靠那个了呀，就靠伊拉德了呀，光什么？对啊，但克莱姆战队联赛其实说实话打得也不好，真心打得不好。按他的实力，应该战队联赛就是那种80%胜率往上走的那种选手才是应该的，是不是嘛？哎，战队赛说明妈卧虎藏龙啊，斗志吗？那是经常搞出点那种有的没的战术。这 Party Max 才56分，这分数你们跟鸟哥差不多。那如果按照这个理解，那鸟岂不鸟哥也能赢 Clam？ 干嘛鸟哥一比一 Party Max， 干嘛为什么不能赢 Clam？ 鸟哥可能赢不了，因为鸟哥的风格属于那种。鸟哥又不是没赢过，鸟哥没有赢过吧？鸟哥赢了一场，就赢了一场 Party Mac 啊，其他都全败啊。我说鸟哥没有赢过克莱姆吧，就天梯赢过吧。天梯他们应该没有交过手，因为可能分数有差距排不到。你看这个 Party Mac 现在你妈边打边笑。不，已经舒服了好吗？爽的一逼，现在边打边笑，啊哈，老子他妈不丢人，他妈克莱姆这个表情现在他妈气的一逼。克莱姆的表情，你妈的，跟吃了屎一样。
主要现在开局也没什么事好做，所以妈越想越气。哎呀，他你妈知道这个逼就会两框一波啊，三框一波或者反正一波的战术。那你别管他，反正关我成功了，你管我怎么打的。啊，赢过是吧？两个赢过克莱姆，那可以的呀，说明可以啊。我为什么那么开心？不是，我看比赛，我就喜欢看那种弱的名不见经传的选手，把这些知名高手打败。弱胜强，这就很有意思。那以弱胜强就好看，但就联赛就是好看。那打都没打都知道，哎，你就知道你妈的强的会赢，那有什么意思嘛？是的，比赛就是以弱胜强好看呀。你看那个巴蒂麦克越打越笑。他妈两兵使徒，他也没看懂到底是什么的打法。这是不是就是他之前那个战术吗？他绝活啊！就搞之前那个战术啊！这不是他绝活吗？蛮莫名其妙的就搞一波的那种。但问题是。妈，别人二矿都没下，开在下面。开下面人没了，好不好？稳的一逼好吗？克莱姆现在不容有失啊！如果他被2-0，他妈脸都不要了。看一眼，进来看一眼，看一眼，看一眼，没错，看一眼，看到你的开局了，哟，还跑掉了。克莱姆给搞的你妈的，搞不懂这个人的套路，你知道吧？克莱姆你妈一直在侦查，一直在那边侦查，烦的一逼，他就是不是上一把被打死了。索拉被2-0，不是索拉被2-0，好歹那个普林斯还算是有点名气，嗯，对吧？这个 Party Mike， 你妈的，如果不打战队联赛，谁知道这个人是谁啊？见都没见过。怎么多了？什么哈斯蒂姆这些，你妈谁知道是？不是哈斯蒂姆，那个多兰吧？那个有个多兰，还有个那个白金熊那个虫子叫什么？经常干白金 Hit Me 吗？哎 ，Hit Me 对 ，Hit Me，Hit Me 还有点名气的，这个你也不要乱讲。还有名气吗？你确定吗？有名气，有点名气。Hit Me 还有点名气的，他2019年有段时间很强，赢了很多人。这个你还是有点孤陋寡闻的。这个是有点孤陋寡闻。Hit Me 还可以的。Hit Me 是奥地利的选手，不是波兰的，奥地利。真他来一圈啊！这克莱姆真的稳啊，慌的要死。啥意思啊？他要等他出门弄一波吗 ？OB 看得很舒服啊。你不觉得他已经缩起来了吗？啊、这个啊啊，这不搞笑吗？不，哥，这什么东西啊？你不是在斯特啊，哥？不是他鸡巴打嗨了是吧？这种操作都敢做了，这不是顶尖程度才敢做的操作吗？他估计看过。但是你自己从来没做过，对啊，就小 hero 这些才能做这种操作啊。膨胀了，也不亏，打的其实这波还可以的。干嘛老子就是顶尖的，哈哈哈哈。
不，他赢了一盘，他想怎么打怎么打，这个倒是真的。妈，他肯定现在想的就是妈，克莱姆也不过如此，对吧？我该怎么跳，该怎么操作都可以，这不过如此。你看这，你看这追着跳的，这多顶尖。好吧，真的自信心打出来了，自信心打出来了，把坦克摸了，也会跳坦克。克莱姆是被骗的。脚速好了还能打，但没脚速就不行。巨像他呢？我跳的可以啊，跳的是跳的还是那么回事儿、啊。但没有脚速太难受了，基地掉了。基地要掉，基地要掉。有脚速其实随便手。上不上？那上，他要上，他要上，他上了呀。你不上就掉了呀。刚才如果那你要你上的话就别上了。啊，又跳脸。脚速刚刚好，差一点点。哎哎哎！地雷，地雷，地雷！啊、完了，完了，完了，完了！妈，满贯，摔了，放他一马，好尴尬，好尴尬，这个表情，赶紧给旁边的人说，老子输了一盘，怎么办？那克莱姆尴尬的一逼了个表情。哎。好的呀，反正不被零封这个温蒂塔可以了，零杠二可以输了。宗哥，你说一下，我拿个水去。哎，我在想啊，兄弟们，我们是不是要有一个评选，评选一下战队联赛最帅的是谁？就通过这个截图啊。要不要搞一个这个评选？现在看来，那一个克莱姆，一个杰拉德，小黑肉这三个人，现在就感觉就这三个人，对不对？各有千秋。还有谁？我想想还有谁？哎，我就算了，我你妈的摔个锤子摔，妈的就是个丑逼。我还帅，鸟哥也不帅，伊拉泽可以放进来，伊拉泽还可以，雷诺也可以放进来，对，雷诺看放进来。碧云，我觉得没不帅，解释不行。叶指导，我觉得叶指导其实蛮帅，但是他妈最近头发这个，就这个发型，我就觉得跟他这个长相有点不符合。其实我个人认为啊，就那么多选手里面，在我心目中只有两个人我觉得是没有问题的，一个是克莱姆，一个就是杰拉德。杰拉德昨天主要是以前的形象，你妈的这个差别太大了，所以惊艳到我们了。但我觉得克莱姆最终还是会获胜，因为克莱姆的确是有点帅，这个哥们儿。杰拉德是有反差，他你妈有胡子跟没胡子完全你妈两个人好吗？你们认得出来？
不想。我来问问黄哥啊，哎，黄哥，我问你个事情啊。以下的几个人里面啊，以下的五个人里面谁、啊、谁能够这种帅气程度能排前三啊？啊 ，Clam， 啊，小 Hero， 杰拉德，对吧？啊，然后，我想想，然后还有两个谁？啊，还有叶蝶，还有呢？还有谁？还有一个。妈的，好像还有一个很难选啊，鸡哥吗？啊，鸡哥好了，你就排两个，就说两个，哪两个最帅？就五个人里面，摸着良心说啊，以你的审美，杰拉德有点帅，剃了胡子，不，杰拉德主要反差有点大啊，对，反差有点大。对不对？杰拉德反差有点大，你妈的！克莱姆比较帅吧？克莱姆这个叫比较可爱吧？那就讨人喜欢嘛。啊，对，克莱姆其实比较长得比较好。那就一个杰拉德，一个克莱姆，对不对？跟我说的一样、啊。小朋友也还可以。鸡哥主要现在长胖了，鸡哥年轻的时候还是挺帅的。啊，算是。所以我跟你说啊，我年轻的时候也很帅的呀，还啊不能说帅，就是个人，妈的还挺瘦的，对不对？挺高挺瘦的，但现在老了呀，干嘛？你年轻的时候帅过吗？我不行吗？对，我说是个人，是个人。哦，是个人嘛，那终究是人家，我也是个人呀。妈，是个人的很容易的呀，门槛太低了，孙哥。对吧？是个人，这个门槛太低了。那怎么办嘛？我年轻的时候有脖子，我哪来没有脖子嘛？我有脖子，我年轻的时候，我年轻的时候身体还很好。真的，我年轻的时候一看就运动员身材。你们可能不信，但是就是这样的。我真没有美化记忆啊，我年轻的时候实打实的身体有点好，不说超过有多强，超过95%的同龄人，对吧？不吹不黑，这个超过95%的同龄人，这个身体素质。自信点99%，哎呀，说99是怕自己骄傲，真的95是正儿八经的，说99有点怕自己骄傲，95，他妈的，现在这种吹牛逼都不需要打草稿是吧？哎，不需要吹牛逼啊，我就说一个数据，是不是？妈最简单的，哎，400米58秒，高一。你自认为你妈的有多少人跑得到？400米58秒啊！高一的时候有几个人跑得到？这个不吹不黑，你可能没什么概念。不是你400米58秒，就等于如果说你再跑快一点，对吧？妈的，跑4到53秒多。快五秒，你不是二级运动员的水平了吗？那是呀，我跑不到呀，400米我跑不到呀。
哎，你们真不知，你们现在他妈的在这个弹幕里面，每天在这里他妈逼逼的，你们真不知道，一个从来没有练过四百米的，上去第一次跑四百米就58秒，是什么概念？你们可能真的对这个概念是没有了，你练一练绝壁能够破就50秒左右，肯定没练过呀，从来就没想过这些东西啊。就你们可能真的对这个是没有概念的，我就跟你们说，你们很多人都没有概念，对不对？我相信我们这里面肯定还是有很多人比我厉害的，但是大部分人肯定还是没有我强的。妈，真没吹，有证书作为证，对吧？你们对这个东西真的是没有概念。95%不过分的，真的95%不过分的。你想，你们学校一个年级有多少人嘛？你算一算。不，主要你没练过，他妈第一次跑就能跑58秒，对呀，有点不是没练过呀。我是没练过呀，你想一想，一个年级一个班，那个时候差不多60个人吧，10个班，是不是？那就600个人。600个人，你妈你找得出几个跑得下1分钟的？我就说，找不出几个人的。包括哎呀，反正这个东西真不吹牛逼，这因为很多人可能就像孙哥一样，就属于从小也没参加过什么体育锻炼。我参加过的呀，所以他对这些东西是没有概念的。你就但凡你如果是小时候是爱好体育锻炼，去练习过的，或者是你参与过一些体育锻炼的，你自然知道你妈的高一的时候你上来400米能跑下1分钟。还是有点实力的，不说很强，但是还是有点实力。真的，就还是有点小实力，也没练过就上去就跑了。因为我是踢足球的，我也没练过这些什么田径啊这些东西。哼，你们这些妈不信的，你们自己去我微博去翻，有领奖证书。虽然我现在看到我这副样子，我也不信，但是他们确确实实，这就是曾经的我的过去。牛啊，黄哥！妈的，你这种经历，我觉得我这辈子都不可能。没了，都老了。所以你上次你说什么？你1000米，你跑3分多钟。我1000米真的3分56秒呀。对呀，我就觉得他妈3分56秒，那不是都应该的吗？毛你妈1000米3分56秒，初中的时候有点实力了好吗？老子你妈的，哎，我比最后那几个，就最后几名，你妈的要快一圈200米，我比他们快200米，好吗？在说什么东西啊？看比赛，兄弟们，孙哥可能对运动不是很有概念。这难道不是吗？上次你说出来的时候，我就跟你说不是很快，就还凑合，就属于能，属于反正平时可能还是有点锻炼过的，但是肯定是没有，但是不是怎么很强，也没怎么练过，算不上猛。然后你非要跟我说很强，那么我也没办法反驳你，你知道吗？不是，哎，我比你妈班，我们班里面那几个你妈的就
菜一点的那些人，你们班里面的那几个人都没动过，就平时从来动都不动的。我上次跟你说我一千米我两分多跑得完，你还不信我。后来我就想我没有记错，我靠。这个温迪卡打两分多少？我没跑过一千米，我没有跑过一千米。我们一千米两分多少？我没有跑过一千米，因为我们以前比赛都是跑八百米，没有跑过一千米。八百米，我记得我高三的时候好像是1分58，还是2分00001啊？忘记了，反正我就是两分左右，八百米一直都是这个成绩。就两分左右吧，就是肯定不可能超过2分10秒。但我找不到证书了，我下次我妈的一定要把这个八百米的证书找出来。妈，我就记得我没记错，我靠！上一次我就觉得我四百米没有记错，我记得我高三的时候好像是56秒多。拿冠军的，我就记得一直没记错，然后他妈的后来找出来了，的确我没有记错，因为后来孙哥就一直否定我，他妈弹幕也一直否定我，搞得我他妈都不自信了，我都觉得是不是我记错了，我靠，他妈的有那么难跑吗？后来我又找出来了。说了很多次你们不信，我找出来，我四百米的找出来了呀，对吗？四百米的找出来了，然后后来我是说我高三的时候找出来的，我八百还可以。算了，别吹了，黄哥，等你把证书找出来了，你妈再吹牛逼。现在你妈吹这些，等我回去找，你们不要慌。啊，反正四百米的先找出来了。打印店找我结账了，别慌，下次一起结。这边也跟大家说一下，我们今天的淘宝的双十一活动还在进行啊，今天对对对已经十一点钟了，十一点还有秒杀的活动啊，大家可以来我们淘宝店看一下，下次一起吧，现在买很划算啊。好了，这边温蒂塔还是属于很稳健的开局啊，就是稳健三开，然后跑火车女妖接双生攻防，就标准的一个现在的 TVZ 的流程。哎呀，秒杀没了嘛，店里面还有其他东西的呀，也是都有优惠呀，你妈的，对不对嘛？对。哎呀，打火车回来还行。对面也没穿进去，这个双方其实进行了一波交换啊，但伊拉热的这运营明显是要好很多啊。温妮卡估计会被伊拉热运营到死。直接撞！哎哎哎！
农民拖一拖，还行吧，还行吧，还好吧，没大到什么东西。以拉泽尔其实打温蒂塔那种压的比较慢的，他就很猛，对吧？就实力不够的选手，你妈以拉泽尔这个扩张，就对。以拉泽尔的 ZVT 就典型的欺软怕硬。就温蒂卡这个实力就被伊拉德吃的死死的，你看也都五矿都开下去，温蒂卡这才三矿，伊拉德完全没有任何的压力啊，打温蒂卡。农民已经补到八十个了，差不多两攻两防。那个时间点直接可以直接狗毒爆他妈 A 脸了，已经，这个就运营的差距。军团也是铺的非常的快，温蒂卡基本上没有给伊拉的任何的一个压力啊。再来，但这种伊拉的打这种太简单了，就包就完。你看伊拉的不用等两攻两防，他妈直接 A 就好了。就以拉德打温蒂塔的时候，你就感觉他兵无限多，扩张无限快。哎呀，温蒂卡节奏慢呀，这他妈那么慢节奏，这打毛啊！没了，包了。我靠！哇靠！这个毒爆！这个雷！这你妈！这颗雷你妈满贯 啊！这个雷真的是满中满啊！以拉德他妈粗还是有点粗，说真的。他就出呀，他如果不出的话，他就可以跟什么 Clam 这种人打打呀。满贯。以拉的比赛其实看得挺解压的，特别是 ZVT， 因为他经常会中一些大的。哇靠，哇靠，他妈的炸的妈妈都不认识了已经。哎，这你妈这两波伊拉人被炸惨了，会伊拉这里翻车吧，我他妈怎么总用总有伊拉这这个再送两波要翻车的感觉。解放者没用啊，但是真的很容易翻车啊，这种再被炸一次就翻车了。他现在推出来，然后他你妈这他现在是一片一片的中毒爆，地雷有点少啊，一片一片中地雷，我靠，对吧？你不觉得他地雷有点少吗？我觉得他以前也不是这样的呀，他现在沉迷买瞎子吗？你没发现吗？他就很沉迷这个买，我发现了呀，我靠。哇靠！又是这个千里追魂，妈真血滴子了！不是这伊拉德现在什么情况啊？这个你妈地雷已经杀了26个单位了，就有中地雷的体质是吧？现在舒服啊，这地雷中的。不，这个有点解压了，这样炸。再炸一颗吧。所以他妈伊拉德怎么打得过像这种什么 Clam 这种？对你打温蒂塔的时候，你中一两下还有机会翻，对不对？他妈的，你打 Clam 这种重雷这种重法是要死的呀！温蒂塔你就不该中，节奏又不快，这你妈！
哎呦，哥你冲就好了呀，我靠，对不对嘛？但怎么感觉温家人口还比他高啊？是啊，我靠，又是一个满贯，哇，又大的。哎，以来的只有140人出了、哎、不会吧？这真没了吧？这什么东西啊？这个是啊。好，小黄鸭今天要站起来，我不信呐！你看伊拉的这个表情，孙哥当年也是这么重雷的。你当年是不是这么重法？重着重着就不想打？差不多，差不多。我就觉得他妈的这个跟我运营没有暴毙没有任何关系。妈的，一颗地雷能够改变一切。会不会再中？感觉要中。哇靠！舒服啊，舒服。399条狗，这你妈！比赛他妈才打了14分钟，他居然死了快400条狗，我也真的是蛮佩服他的。说明他妈以他的这个兵暴兵真的有点猛。他哎，别中啊哥！比赛你妈的就才打了14分钟是吧？他落后，已经落后妈50人口了，再中下去人没了。他平均每分钟要死掉28条狗，29条将近，毒棒还没给他算上。哇靠！又是这种。妈被拉死了呀！妈换不动了呀！你拉这会不会怀疑自己啊？你妈打个温蒂他都打不死，他绝对会怀疑自己好吗？他他妈会反复的问自己：我为什么会中地雷？他是真的把自己给地雷给中死的。不是，他现在很沉迷于去埋地图报，有时候你妈你中埋地图报很费精力的，你还不如把自己正常的做好。对不对嘛？机器，我他妈人都傻了。哎，可以哦，文帝塔，你妈的，小黄鸭这些人都很嗨呀、啊，打的。哎，作为一个业余的社区战队，能够打成这样已经非常不容易了。哎呀，小黄鸭咚咚咚，你妈的！这次好像，这次我们那个战队联赛礼包也做了温蒂塔的那个吧唧的，嗯，哎呦，这个小伙子可以，其实他真的是小黄鸭的顶梁柱啊，赢了不少比赛，还给他做的是美国队长的，你妈的带了个盾，你妈的小黄鸭，对对对，有的。真的有的，我还有食物呢，我家还有食物，我可以给大家看一眼。温蒂塔，这次做的还是挺快的啊！大家如果有兴趣，可以这个到我们淘宝店支持一下这个战队联赛的礼包。这次礼包是做的是一个小箱子。给大家看一眼，刚好这个场间小黄鸭打的也还不错。
让你看一看啊，等一下，我把它调出来，调出来，调出来。你拉着今天不会零杠二吧，这个你们小黄鸭的三分拿不到就真的很伤。哎，我给你们看一看吧，这个是做的是这个箱子，是这个样子的箱子，其实不大啊，这个箱子手很小，一个手提箱，然后里面就可以装有衣服啊什么的，你们如果有兴趣真的可以到淘宝店来看看。这个温蒂塔的这个吧唧是这个样子的，是这个样子，拿出来给你们。拍的不是很清楚啊，拍的不是很清楚，都做好了这些东西，但里面还有一些肉个退役的东西没做好。这反正这箱子挺方便的，你装东西都挺方便的。然后这里也有个提的，就这里也有个提。美国队长，他妈给他做了个美国队长。反正里面还有很多很多这种东西啊，东西挺多的，你们可以到淘宝店看一眼嘛，淘宝店会有。两天没刮胡子，哎呀，我也准备封印一下自己的颜值。你不，黄哥，你没刮胡子可能更帅一点。对呀，把颜值先封印一下。反正你走这个清爽的套路，走这个路线，妈的就不可能帅，那干脆换一个，对吧？反正具体的里面的东西你们可以到淘宝店里面找那个战队员赛礼包啊，是看得到的。对，你来不要想多啊，这种跟温蒂卡就没有什么好说的，对吧？你跟他打，你就直接就什么龙狗毒爆跟他打就好了，不要去什么这种埋地毒爆，那么那么弱智的埋地毒爆，龙狗毒爆吃一波之后 A 点，一波就结束了。甚至我觉得像切姆那个打法，就是两矿跳飞龙嘛，然后龙狗一波那个战术，我觉得都可以把温蒂卡打死，你信不信？嗯，是呀，你就正常打不就完了吗？那个战术挺凶的，我说真的，真挺凶的。他妈，你这搞到现在，你妈别人只要出地雷你就必中，那你打毛啊？神仙难救，好吧，这种换谁来都不好使。地雷对空的呀，地雷怎么不对空嘛？对空的，对空对地。SCV 就绪。好了，跑火车啊，这盘是换了个套路。这个是蓝火车一波灭吗？你们说好像是有点像啊。
骨裂，就是那个街霸里面那个。对呀、啊。放半月刀那个。马里固是吧？对，马里固，马里固，那个啊，剪刀脚，哦，不是剪刀脚，那个月光脚，往上刮一个月光。他这个造型，他太瘦了。他搞个那个造型才行。蓝火火车先冲一波，什么战队联赛礼包才289，这么便宜，你们还挣钱吗？哇，不但不挣钱，还把成本贴进去了，兄弟们。1000份卖完之后，后面的我们会相应的收回一些成本。就前面的1000份的，所有的这个成本都是我们来贴，就是全部把这个钱都放到收入啊，所有的收入都放到战队联赛的这个奖金池里面。编弹幕，刚才有个人发的呀，你妈的编弹幕。哎呀，我们做星际比赛的都很叫做什么，挺良心的啦，这些东西200多块钱买那么多东西，你们老说，你们看看其他项目，对不对嘛？你们看看其他项目的东西，我们这个已经很良心了。哎，我们的部队遭到攻击，强行穿，它是蓝火哦，强烧，然后转接化。打不进去啊，这波有点伤了、啊、什么都没打到。亏了，他没烧好，他没有集中一起过去。机械化的话，其实伊拉热不是那么怕，我觉得，虽然那天他跟谁打，就前几天他跟那个人主也是那个人 Q 尔对吧？是 Q 尔吧？嗯，那也是脑淤血，但是温蒂塔的这机械化应该没有 Q 尔那么强。进不去啊！现在已经火车已经没有用了，他拉着有这个有毒爆的，你这就进不去了。他后面有藏着毒爆的，但我觉得伊拉现在并不知道对面是一个机械化的开局啊。如果机械化的开局，他就不会苟着攻防了，甚至对。啊，蟑螂塔下去了，他应该看到导弹车了，他觉得应该机械化。这把接话，其实以来的打接话还是挺厉害的，就只是会脑淤血而已。确认一下，这一把其实温蒂塔他的这个运营还是不错的，我觉得他可以，他打出运营的非常的顺。对，这把他可能在这张图他觉得不好打生化部队，因为矿太多了，他所以用接化来打嘛。就等战狼速度，战狼速度好了之后，就先把温蒂塔的这个外面的部队包掉，对，然后再直接去打一个矿。又是地雷，你妈了个鸡！
他现在吃死了伊拉的杜雷。伊拉的别过来啊，这他妈这三颗雷中个满贯人没了。看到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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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还行还行，这总中不了了吧。这种他妈中就有点过了好吧。他妈的这个如果再中地雷的话就节目效果了好不好，他要冲一波了，这样按毒吧。可以可以，分的可以。好了呀，冲一波呀，那我管你。嗯。家里面应该是三百，哎，走了吗？上呀，刚才变成火葬了上呀，家里面转大龙啊，直接。还要冲一波。感觉要冲了。你要变成火葬狼对吧？哎，别人毒死的你都冲啊？堵不到撞开啊！哎，不要中雷啊！开始了，开始了，开始了！我靠！那坦克吃完了，坦克吃完了，还好。坦克吃完就行，坦克吃完。坦克吃完，跟他换，跟他换。对吧？你这个火车导弹车毕竟不是生化部队，不能顶着当啷整的，只能缩。哎，这他妈这种重法也有点太痛了吧？这个。没事，换，这个叫换。哎，对，换完了就赢了，其实。要换。感觉这把是没什么太多机会了。嗯，他真的选是接话打伊拉兹不是那么好打，还是除非又是连续中雷。开始了吗？哇靠，又开始了。八个鸡。这盘温迪塔想要赢有点难，就慢慢磨嘛，继续往上开矿呀，慢慢打。这个你妈，这个哥们伊拉的，如果去你妈踢球的话，他这个绝逼就是这种你妈这种杰拉德这种，要么兰帕德这种风格。那为什么不是斯特林呢？超哥，为什么不是斯特林这？把斯特林过人还可以啊，速度也可以，就是对呀、啊，他妈伊拉德扩张也还可以啊。对不对？暴兵也还可以啊，就是有点搞笑啊。没有地雷啊，这就安心了，就几个坦克无所谓，冲就完了，冲就完事了。别慌，地雷在后面。哎呀，开始了，还好、啊、看狙啊，这个时候狙啊，火蟑螂你妈的不放过啊，狙，瞬间火蟑螂倒一半，伊拉德不会没了吧？他不会，他还又憋了200人口。妈的，别人也200啊！你要知道这个部队他混的 Ghost 的之后，你火葬狼弹过去就没了。你没有，不是你这个部队没有坦克，你怎么打他的蟑螂狗嘛？他毒爆都不需要变的，直接 F2 过来，你这个部队就倒了。怎么倒啊？我他妈的甩就好了，我飙车的呀。你现在跑回去了嘛？对吧？那就不说了。你如果刚才再往前压一步，他不急的，他就现在就给你耗。你关键刚才那波很伤。你战损上是极伤的，妈的！你一会儿再中两颗雷，搞笑了。伊拉兹，而且现在停不下来，他没有转型空间。
他叫一直冲，有个一个，他不有大龙的空空大龙的那个，哎呀他没有冲大龙，他现在上头了100个农民，他上头了，他不会又中雷吧，我靠好像又中了，下面现在没看到，现在就是飙车包掉，他就飙车一直拖就好了嘛，这波兵就送在这里，把你的兵给你耗的差不多就行了，对吧，他就拖，然后把自己坦克拖出来，然后把上面的矿守起来，人口还是很高啊，这个温蒂塔伊拉德为什么不转大龙啊，在这个时间点，现在他伊拉德这个资源能够转出10条大龙，我觉得他正面就打赢了，他现在很上头，我跟你说，就想把猛冲，然后这种蓝货火车带地雷本来就很磕他的狗，哎，坦克架好了，就端一片矿，就换家，没啥好换的呀，哎，不会中这颗雷吧？中了也无所谓的呀，这点狗他妈能够中到什么东西去吗？这面要冲，这没有狗啊，这没狗你冲不了。我看这波 Ghost 你妈狙火蟑螂很凶，其实我说实话，这火蟑螂太贵了，这样被狙着很伤，但就不要狙火蟑螂了呀，你还狙毛火蟑螂，你火蟑螂有什么用，他他妈狗毒爆一直冲，真的要把自己冲死，不冲啊，这点部队冲下来呀，他在冲下面，换个基地嘛，你换好了，你换好了，哎呦，有一颗雷，千里追魂，哎，还好，还有一颗，哇！妈，伊拉德真的诠释了什么叫地雷，我是你爹。他又忍不住了，他又要冲了。在变眼虫。我跟你打，继续开矿了呀！还敢放我原子弹，妈的，干死你！怎么原子弹都来了，这什么东西啊，这随便冲啊，就不多，哎哎哎，后面有颗雷，好你掉，他只要把 Ghost 拿 走掉就行了，妈的他已经被 雷炸惨了嘛，他不会再中一颗满的吧，妈、哎、你不来就被坦克炸，来就被雷炸，其实以来的钱还是很多的，已经对方已经在转雷神了，他都感觉到你可能会转大龙，但实际上伊拉德还是一根筋走到底的，哎，火车救一下，哎，怎么兵呢，哎，救一下，这农民死的有点冤枉，不该死这么多农民，哎，无所谓吧，67个农民腾点人口也好，他怎么基地都放歪了，刚才那个黄金矿急了呀，出感染虫去控他，不会又像那天打这个谁啊，那天是打谁啊，不，你出感染虫去控那是要你有大龙的情况下，你出感染虫去控还差不多，哎，那天他打谁去控来控去把自己控死了， Q 儿、哦、对，打 Q 儿，妈搞笑了，那天又来了核弹，有反应吗？应该看到了吧？哎，看到了，看到了。我就不明白，现在这些蟑螂到底还有什么用？我说虫族迷茫的时候就很喜欢按蟑螂。你按点大龙不香吗？现在肯定要用大龙的呀，你没大龙你怎么打？大龙配合感染虫，现在按不了大龙，现在按不了大龙，现在按很容易被雷神打死，你想一想是不是，你现在按大龙你没人口呀，你他那么多农民，这个你妈，这个温迪卡的操作也是可以啊，现在出大龙很容易被雷神打死，就是他有雷神有 Ghost 的情况下，你不是在对方一个 timing 点上，你很难转大龙。他大龙的科技还都没变。对啊，你很难转大龙啊，在这个时间点。有童话完成吗？童话完成。完成了一个。
个还是有点痛啊，这个砸呀砸呀，完成一个砸呀，哈，也不拽，我打一个雷神起码死那么多兵。哎呦，他去破矿，但这种换其实也不赚的，连走了就好了呀，家里面只要有兵守。哎，撞到农民还行，维尼塔农民被降下来了，只有49个了，正面也没打进去，正面有点 F2， 他右边那个矿是一直没开起来，刚才原子弹应该也没炸到。对，赢了赢了，你拉这赢了对吧，你那真你妈丑陋，你妈温蒂塔但凡打好一点点，你拉这就没了，真的但凡打好一点。欧洲一流的一个虫族选手打一个你妈这种美国选手居然打成这样，其实不用变形的，妈我觉得火车状态下稍微更快一点，再冲估计要雷达确认到感染虫了，来去追这波火车，其实真的你不变形还好很多。哎，这波狗可以啊，这波狗穿得很好，关键没有东西能解决狗，导弹车又送了火弹的 A 呀，赢了，这把温蒂塔没钱呢，都钱多，你上面就四个坦克三个雷神这种有什么用吗，还得换家，经济换掉，他这童话完成搞他很难受，这波换家换的好，直接把温卡经济断了，这很关键啊，断掉这个经济就不打正面。嗯，温妮塔没有经济，没有经济打不了，他现在死个兵就死个兵，他要被耗死了。好了，火车全部滚完，他被耗死了，完了，这狗近身了，没有火车，没有火车侠了。有火车，但是解决不了了，坦克也不够。GG了，输了，GG。哇靠！伊拉德赢的，我靠，压力妈的压力好大！哎呀，真的不行，我靠，伊拉德，哇靠，打个锤子，他打成这样，赢的这种还要长舒一口气，这个绝对是。哎呀，他也不想进大将，因为他们队真的打小黄鸭，如果都拿不到三分，真的有可能会降级的。哦，不是降级，就进不了季后赛。嗯，今天你们全靠 mana 好吗？好的，那今天的两场比赛啊，比分两场，其实今天打得非常的都不错啊。明天 DBG 打 GGG， 凯兹打 SR， 都是两场硬仗啊。全靠 Mason， 你妈个蛋，说的没错。好了，那我们今天的战队联赛就播到这里了，王哥，我来推。